那个用高压锅煮的鲅鱼。
海鲜全家福。好香！越辣越好吃。好肥美的扇贝肉。这些加上我吃的这些是1份啊。虾头好香啊！
全家福，满满一大盘哦。我就加了2个这个玉米笋啊。太好吃了啊！小鲍鱼，哇！冒烟儿。哇，好香！大头虾就是一定要吃头，特别香。来个配菜吧。好清甜呢。太好吃了，咱家全家福，你们一定要试一下，姐妹们。章鱼足，好嫩呐！掉下去了。里面是没有汤汤水水的，很干，性价比真的贼拉高啊！味道你就不用质疑，但凡能吃海鲜，你就吃吧。飞蟹，哇，直接就能看见花。哎呦！哎呀，这咋的了？看，这螃蟹吃的。螃蟹嘴巴，谢谢拿现在螃蟹老鲜了，但是现在的螃蟹也真是价。这个蟹黄就比较鲜一些，
它俩蟹的蟹黄就比较像，它俩不一样。你看它肥的，那个黄都浸在肉里面了。这个季节就是黄多。腿儿一会儿慢慢嗑。来这边，来吧，做大腿肉，老绝了。OK， 慢慢嗑去了。籽儿蟹，看全是籽。我这螃蟹快吃完了。还有快吃完了吧？我才学会这腿儿怎么吃，主要是快吃完了才发现，你看这腿儿，最后一个我寻思追剧我就给吃了，但是你看，妈这腿儿还挺鲜的。之前那些腿儿都让我浪费了，我都是直接拿嘴这样咬，它有的肉都在壳里面，这样的话，基本上肉全都能出来啊。里面都空的，一拽一个，太好了。这还不用剪刀。哎呦，哎呦，这小的掰不动。